我是在地新闻，继续来看有民众伫个嘉义文化路的夜市，看到两个外国男子坐伫个涂骹，放一块房仔，写讲要坑医药费，需要6万块。警方甲因放离开，结果昨因阁出现伫个台南的花园夜市，继续咧坑钱。阁真正有袂少民众捐钱互因。有网友讲，之前伫个台中嘛拄过因两人，讲这真有可能是诈骗。伫咧人来客去夜市仔，两位外国人坐伫咧涂骹，讲家己需要斗相共，向民众募款，要来装医疗费用。两个查甫人，一个正手受伤，另外一个人纸板用中文字写：阮的银行卡片未入货，请甲阮斗装医疗费用，需要新台票6万。毋过有人怀疑这敢若是诈骗，嘛赶紧报警处理。看到警察，两位外国查甫人随位涂骹爬起来，警察甲因扣劝，因才赶紧走。不过过无到一天，因阁互发现转伫咧台南也共款的纸板。大部分都大家转台湾嘛，都感觉是足可恶的代志啊！佫叫外国人骗哦，佫看好脚好手要少咧。伊塔顶有人话标志讲，他从别个所在都已经诈骗啦。吼，我感觉讲这个行为安尼是真的很不恰当啦。这两位查甫人来自俄罗斯，民众讲两个人先伫咧台中一中夜市甲人分，以后暗时来到嘉义文化路夜市叫警察赶走，然后佫落南去台南花园夜市。有人讲看到真侪人拢捐钱互因。乞讨、教化，那不听劝阻者，可以依社会秩序维护法处3日以下拘留或新台币12000元以下罚款。因为警察知影这两位外国查甫人无硬甲人好，所以敢若甲因扣劝尔。不过，敢是看台湾人善良要拐因的钱，提醒民众捐钱进前拢要目睭配合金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林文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